今天下午咱们在五桂山的阳光翠苑帮位老板啊清洗几台空调啊，这老板准备乔迁新居了啊。这而立之年，不但家里添了个新丁啊，还新买一套房子啊，这年轻有为啊！啊，这空调啊，我看起来有点犯怵啊，这美的的。不过我发现啊，以后这美的还是一个简单粗暴的方式啊，就是从下边拆开之后硬往上掰吧。啊，它上边这几个卡扣实在是太难看了。这个机器呢，看来这之前这个老板呢装上之后就从来没洗过啊，应该也就是3年多啊。它这个脏劲儿啊，闻的那个味道我都有点上头啊。不过经过咱的彻底清洗之后，哎，开机马上就没有味道了。老板第一个空调啊去体验了一下，觉得很满意。咱们开始处理第二台，这一台是 TCL 的这个机器啊，之前应该是擦过一次啊，看看这个印子对吧？看这个滤网可是从来都没洗过啊，这滤网这么厚厚的一层土。其实这种蓝色的这个清水层啊，洗出来它的效果会非常的明显啊。左侧是没清洗过的，右侧是清洗过的啊，蓝的像新机一样啊，看着非常的舒服啊。这个出水口咱们一定要彻底的打通啊，预防这2、3年期间啊又发生这个漏水，对吧？洗完之后，这底下这一部分啊，这个水槽这一部分的试片啊，也还要详细的、仔细的再冲一遍啊，确保这底下没有垃圾了。看看这个风轮，兄弟们，因为啊，咱们现在就是为了加快清洗的速度，我就不会去慢慢的去冲这个风轮了，咱们都是摆拍一下。实际上我洗这个风轮的时候，都是要用手去按住了之后，给它猛冲啊，这样洗出来的又干净又快啊。你拿那个闪光灯去照的时候，它里面那个风轮啊看不到一点点垃圾啊，这个水也是非常的黑。这第3台了，这个也是非常非常的脏啊，我就不预备拍摄了，因为咱们有2台看就不错了。但是为什么发现了这个要去清洗外机了？这个机器洗完之后试机啊，试着开始吹自然风了啊！我就到外机来看一看吧，我的妈呀，这个外机后边那个土啊厚的呀，因为这台机呢是淋不到雨的啊，它就是散不了热嘛，后边那个土太厚了，散不了热啊，所以呢，它就吹一会儿啊，这外机就热保护停机了啊。这个土啊太厚了啊，这不帮老板把这个外机清洗一下真不行。洗完之后顺便把这另外2个外机啊也清洗一下啊。洗完之后咱们预备的就是说2、3年最起码咱们是不用去理它的，而且洗完之后相对呢能够恢复到出厂的那个功率啊，不那么费电啊。洗外机非常的重要啊！你看外机待在这个地方，